有朋友说你这个身上的扣子太多了。我都不知道你在想些什么。有朋友说不是，我们没有那心思，我们主要是怕你热。我家有空调。哎，我们家有空调，不用你管，不热。我一会儿把羽绒服穿上。我家有空调，我一会儿把羽绒服穿上。啊，不用你管，不热。